日前有多方信源透露，电子游戏直播平台斗鱼的创始人、董事会主席兼行政总裁陈少杰已经失联接近三个星期。封面新闻在11月6号就相关内容向斗鱼方面求证，证实了陈少杰失联的消息。在2014年，陈少杰将 A 站的三放送频道独立，并更名为斗鱼 TV。斗鱼市值最高的时候接近500亿的人民币，而陈少杰的个人身价最高亦都接近8亿元的人民币。但最近一两年，斗鱼的经营和财务业绩都不是很乐观，一方面是来自抖音、快手等的短片平台的冲击，而斗鱼自身亦都面临着增长乏力的困境。